机，朱孝天领中国气，是林登记结婚。没错，嘎吱到朱孝天在台登记结婚啦！37岁的朱孝天和34岁中国女性韩本本，4月已在女方户籍地沈阳登记结婚，之后在巴厘岛拍婚纱照。结果爆料，在士林户政事务所募集朱孝天和韩本本办登记，两人笑得好幸福哦。他们预计将在台湾和北京各办一场婚宴。娱乐动新闻，下一步要积极做人了哈，报道。